热线风8点，你所关心的时事、政治、经济及各类生活大小事，尽在热线风8点。好，各位听众朋友们，大家晚安，欢迎回到 KAZN M 300中文广播电台为大家进行的节目热线风8点，我是今天礼拜一晚上的值班主持人小米。大家有没有觉得我最近怎么的，不管是白天的节目还是晚上的节目，我走音走得非常严重啊，就是常常10个字里面都是多多少少2-3个音都会划掉哦。那也有很多人比较注意的哦，有一些听众朋友们会给我们这个写一些传真或者是传讯息给我们哦，就发现我最近咳嗽咳得非常严重，真的非常感谢大家的关心啊，真的耶。小米自己本身呢，这个咳嗽我现在掐指一算，我看也是超过2个礼拜了，这算是事情非常严重啊。我有超级担心的是，因为呢我这次的走音，除了说我这次的咳嗽除了讲话会走音，然后会这样滋逼切，有没有，就是咬字咬不准之外呢，是没有办法睡觉的。就是我在睡觉的时候是咳到我就是觉得整个肺要不断颤抖出来，然后我每次咳嗽的时候我都会用这个以前咳可能是干咳啊，或者是没有痰的，我这一次是严重到一直会有这个东西跑出来，然后不咳出来是无法呼吸，我都要用卫生纸把它包起来做一个小馄饨哦。那小馄饨的量呢，就是我其实这样讲起来可能如果大家正在吃饭会觉得不舒服哦，我做出来一个晚上这个做出来就是一整个小山丘这样子，就是整个垃圾桶会被我弄满的哦。那我自己看是觉得真的很惨。那我也试了很多的感冒糖浆，就是那种一般常喝的啦，白天喝晚上喝，或者是那种酷少的时候会喝那种甜甜的，然后让这个喉咙比较麻木的。那也有一些喉糖是非常强力的哦，就是吃下去这个喉糖除了凉之外呢，它让你麻的感觉，就是让你的这个舌头的后半部是麻木掉的，没知觉的，就这样就没感觉的那种。我就希望说可以缓和一下，我这次咳真的是咳超惨的哦。那我昨天呢真的运气非常好哦，在一个朋友的私人聚会跟大家聚餐的时候呢，遇到一个我们在 San Gabriel Valley 在我们的南加州非常有名的名医啊。那这位名医呢，看到我这边酷扫的一下之后，他瞄了一眼以后呢居然就跟我讲说他怀疑我就是胃食道逆流哦。胃食道逆流到底怎么回事呢？我们赶快请出我运气非常好遇到的这位名医哦，有请到的是我们 Dr. Stephen Wu 吴尚成医师。 Hello 吴医师你好。小米你好。辛苦了。不会。听说您今天一整天都非常忙碌，所以一直到晚上8点钟好不容易有时间，刚好看到讯息，刚好可以来上我们的节目，是不是？是没错。那老天爷真的想治好我所以昨天会遇到你，然后今天有机会可以来请你邀请你来上节目。因为我相信你知道在疫情期间我们的华人朋友们很多人一听到人家咳嗽都翻白眼，都会害怕，都会自动跟他保持距离哦。那因为我们这一栋楼大概有70-80人同时在上班，我们总共是4层楼，每一个人都共用一个电梯的按钮，所以只要这个人一咳嗽，大家全部都会看他，然后都会消毒那个按钮跟所有的这个电梯哦。那您说我这个其实是不用害怕，因为量过不是 COVID 的话，应该有可能，你看我的身材你说我这样胖胖的，应该有可能是胃食道逆流，是不是？你是高危险的人群。我们可不可以请我们的吴尚成医师哦？因为我们知道您是专科医师，专门就是肝胆肠胃科的，那服务我们南加州应该是超过30年了吧？很多人想要挂号去看你都不容易，因为您是忙碌的一个这个很红的医生哦。那既然能够在我们的这个1301电台上跟我们大家聊一聊的话，趁机赶快跟我们科普一下好不好？什么是胃食道逆流？是，所以因为胃食道逆流这个是一个最平常而且现代人的疾病那为什么会这么严重？因为我们现代人的生活饮食还有一个工作的压力这个都是造成这个主要的因素之一那刚才以您的例子来讲您说你有吐出很多东西那这个事实上有很多的时候我们把当成其他的疾病在治疗所以胃食道
逆流几件事情比较简单，我们从生理学上来讲，我们站着的时候，我们的食道我们吃的东西，嘴巴开始吃东西也很享受，然后吞下去的时候，这时候我们有一个喷门食道到胃的中间有一个喷门就打开来，这时候东西就跑到胃里面去，然后一跑到胃，我这个喷门立刻关起来，然后胃我们就开始消化，当然要消化。那胃的胃酸是非常的强，因为需要在 pH 2左右才可以来帮忙消化。那在正常的情况之下，胃酸很多，但不会上到食道去，因为我们这个是有一个喷门，这是一个要生理学上的一个压力所以它的压力就让我们的门是关住了。当你的胃酸达到一定这个压力超过胃的压力超过喷门的压力这个时候胃酸就上去了那这个是主要的一个原因。那什么情况之下可以造成这个胃酸增加呢？第一个就是饮食第二个就是压力。那从饮食开始来讲，我们还没讲到其他的因素，我们先讲饮食。如果你长期喜欢吃辣的、油炸的酸的比如说一些橘子汁的还有一些咖啡因的东西咖啡小米应该我每个都中啊，你刚刚讲的我全部中了，咖啡酸的辣的全中还有油炸的另外我们亚洲人很喜欢吃的第一个就稀饭那稀饭吃的时候很舒服但是吃过一阵子大概半个小时到1个小时胃酸会非常多不管是有些人问我说，那我可不可以我不要吃这个米做的稀饭，大米粥、小米粥、燕麦粥通通都是酸的另外还有米粉米粉台式米粉炒米粉很好吃我的最爱，但是胃酸的人就糟糕了就是然后再过来糯米糯米类的东西糯米鸡真好吃对粽子是这些东西如果你吃的比较多，胃酸就增加了所以这些食物这是第一个食物的一个影响第二个刚才小米刚刚自我调侃说看你的身材就知道对呀我从小米变糯米肠了怎么办还没有到那么严重小米在另外我们的体重增加的时候，我们的腹腔的压力增加腹腔的压力增加就往上挤于是胃酸就上去所以小米在大部分在肥胖的人，我们肥胖的人在美国人是 BMI 超过35叫极度肥胖那一般超过30也就肥胖，但亚洲人 BMI 超过28就是肥胖了所以这个肥胖也是造成胃酸逆流的一个很大的因素。第三个压力，就像小米的压力很大，为什么压力很大？因为你要造福大家，让大家得到更多的知识，我在搬砖头找东西早早晚晚的都要搬砖头，都要赶时间，都要奔波嘛是啊这个就无形的一个压力现代人的一个最大的问题你压力很大的时候，这时候有一些人生气的时候会气到胃都抽筋嘛这个就胃酸赶的时候也会赶到，尤其是你很赶你不吃东西的时候这时候也会造成胃酸很多我们人非常上帝不管是佛祖上帝造人非常的有一个叫生理的一个情况，我们每3餐时间到的这时候就会告诉你你肚子饿了你必须吃东西当你不吃东西的人为什么会想吃东西？因为胃酸就开始分泌就告诉你你要吃东西但是你不去吃东西，于是胃酸就开始谋我们的胃的问题于是胃酸继续增加，这时候不只是胃酸逆流，这时候胃病也就产生了所以这个是基本上几个比较重要造成胃酸逆流的因素。所以第一件事情不要生气，我常常跟我病人讲快乐一点多笑一点，你的胃酸
就会降低。那有些病人问我说我烦恼很多怎么办呢？我没办法笑。我说那你就会造成你更严重，你要找出一些原因把胃酸去掉如果生气可以改变你的现在的状况，那就生气如果不能改变他就只好改变自己，改变不了别人，改变自己最快。对，所以这个就是我也是，我完全不会生气的人。你看我身材就是心宽体胖啊，我是一个很难生气的人，所以这都是，所以生气也会胃酸过多，然后太胖也会胃酸过多，吃很多、吃很辣、吃很酸、吃很过瘾、吃糯米都会胃酸过多。是，还有另外一个吃的时间刚在讲我们这个喷门的一个压力当你站着的时候东西这个叫做重力往下，所有的东西都往下但是你平躺的时候，这时候因为胃酸它不会那么聪明就往下，它会往上冲所以为什么胃酸逆流的病人在晚上的时候症状会更严重？所以比如说你昨天问我只问你几个看您的身材，当然开玩笑了小米第二个当然这个也是其中之一，然后第二个最重要就是说一个晚上如果你要爬起来去上厕所超过3次以上而没有其他的因素没有其他因素我们等一下再来讨论。这个就跟胃酸逆流是直接的关系，因为你平躺之后胃酸就容易逆流上去那我们人很好玩，就会这个就是造物就让你起来上厕所上完厕所你就可以再睡下去。为什么？胃酸又下去了不是很神奇吗？另外所以我问你说你的起床几次？对因为你超过3次没错。你快乐的人，我知道你不应该有其他的因素所以根据你的讲我们就知道这个也是判断之一，当然不是完全这样子。比如说男性超过50-60岁，前列腺是主要因素这个佛祖造人或者上帝造人都是非常公平的男性没有月经女性有月经好烦不是出血，要不然就是每个月月经痛男性也不要太高兴有的人50多岁开始就有前列腺问题，有人60多，有人70多80多没有前列腺问题的人大概只有一种人，因为还没有已经不在人世真的呀所以80岁普遍绝大多数都有啦是当然这个是在我们要把这个前列腺的因素去掉，男性要把这个因素去掉女性当然也要把膀胱一些的叫做 irritable 这个bowel 那个 urinary bowel 就是我们的膀胱比较敏感的这种因素去掉，因为你时常需要去上厕所所以要把这几个因素去掉之后，你就可以来讲这是胃酸。好，那胃酸不止这样，你的2-3次还好那很多人就开始做梦，所以我们会问说你做梦会不会很严重？当你做梦很多，除了日有所思夜有所梦之外，如果你天天做梦我们就考虑是不是胃酸逆流。但是你要记得我们听众里面也有神经科医师在听他在讲做梦胃酸逆流日有所思夜有所梦但是我们事实上在睡觉的时候有一个叫 REM 的一个 pattern 一个节奏我们一直都是在做梦，但是你几乎都不会记得。是当你的胃酸太多压到你的心脏那我们以前有叫做鬼压床鬼压床就是很严重的胃酸逆流然后再过来另外我们有一些日本人很喜欢鞠躬是跟人家这个问候或者佛教徒要礼拜佛祖要跪下去对那有一些病人胃酸逆流严重到达一跪下去酸就上来这个就是很严重。所以你的梦很多没有其他的因素，噩梦非常多当然你的手放在胸部晚上睡觉也会有噩梦你如果做事都不亏心，没有亏心事，你噩梦连连跟胃酸有关系。
哇，这个刚刚医师讲的真的，我自己是真的没有什么记忆力，我不知道我有没有什么梦。但是呢，因为这个晚上是情况比较严重，就是躺平的时候咳得比较严重，这倒是真的。所以如果是种种的来看的话，这个几率是非常高的。这可以经过检查来验证吗？是，刚你讲到咳嗽哈，很好的一个题目哈，在很多人哈躺下去为什么咳嗽？因为这个胃酸就刺激到我们的声带。这时候你就开始要咳我们在比如说我们在外面雾霾很多，我们就要打咳PM 2.5就是你知道在台湾这个台中的那个雾霾非常严重，大部分是从中国大陆很多的一些灾害他们的一些空气污染，然后台中是一个盆地嘛，另外也有火力发电，然后汽车的排斥，这个时候，你就会如果 PM 2.5会跑到肺以下，我们肺就要开始把它清，这时候就咳嗽。那胃酸也是外来物，它会让你咳嗽。所以如果你没有气喘，没有先天性气喘或其他原因的气喘，不抽烟而慢性咳嗽，这个也是胃酸逆流之一。那不止这样子，刚才你讲我们胃酸一直上来，在早上起来第一件事情一吐出来，全部白色的痰，很多的痰，是这个就胃酸逆流。当然要确定没有肺部的因素。所以这几个都是我们胃酸逆流的原因以及它的症状。哇，因为这真的是非常困扰人。其实不止我我们电台有几个这个台柱型的大哥也一直不断咳。那我那时候还想说，天哪，这个看起来这么年轻气壮，然后你看我讲话已经年轻气壮，就我很多音都已经咬不准了。然后他们也是就是长期在咳，那有可能治不好的原因，就是因为都没有注意到胃酸这个东西，他不能够一直看耳鼻喉科了，他要看这个肠胃胆科了，是不是？是。如果把这个肺部如果不抽烟，把其他因素都去掉，不是过敏而引起慢性的咳嗽像小米声音很有磁性因为没有，我以前是可爱型的，我现在怎么会变成一个阿桑或者是很 man 的？是因为你这个声音开始沙哑，这个就是胃酸逆流造成的烧坏了，是不是？是。那可以逆转吗，医师？当然可以逆转，当然可以逆转，你只要来找我就逆转。OK， 好。所以我们受伤的这个，我们受伤的这个这个发生的这个食道或者是我们受伤的这个喉咙，其实是经过修复的话，它自己会复原嘛？是不是？不叫自己复原，像你的程度也不是自己可以复原，除了饮食需要靠药物改善生活习惯就像刚才您讲的咳嗽甚至比较厉害如果气喘不是有其他因素的气喘，我有好几个病人气喘一直在用喷药，一直在把它治疗气喘的药都没有效，但是你如果把它其他因素当然要去掉之后治疗胃酸逆流，气喘就没有了。我以前都一直想说，怎么会有一些同学同事他们都会有这种气喘的情况那不可能发生在我身上，我从小就是健康宝宝但这一次的咳嗽真的让我感觉到这个是不是肺咳久了，还是气管咳久了，呼吸不上来，也就是说不咳出来是没办法呼吸，是有瘀滞的感觉，这其实已经让你觉得有生命危险了。所以这种东西如果不治好，它最后是有可能会恶化成气喘的嘛，是不是？气喘是它的表象之一那胃酸逆流分成4级第1级是最轻的就是比如说你晚上睡觉前开始吃宵夜，刚才我们讲你如果食物越慢吃，因为我需要胃酸，如果躺下去就出来的所以一般来讲我们就不建议再有胃酸逆流第2级以上，应该在睡前3个钟头要把晚餐吃完那另外饮食的方式就早餐要吃得多，午餐吃得好那有胃酸逆流的晚餐要吃得少年纪大的7分饱活到老是不要让自己太撑了，太撑的话是不是我们的幽门要关也比较关不好？是
我们喷门啊，喷门，对，胃酸的这个这个很难，你已经够棒了，喷门幽门，有些医学生都搞不清楚，因为幽门喷门这个。中文实在太难学了，就像胆囊，等一下我们会讲啊，胆汁我没有胆汁，我说你到底在说什么？好，胆汁不是从胆囊分泌，等一下我们再讨论其他的。好，那胃酸逆流分成4级，第1级就最轻的，就是吃辣的，然后一些因素造成的胃酸上来，你只要吃一点药就好了啊。第2级就比较严重啊，第3级更严重，大概身体日本人在互相急攻，酸就差不多要上来。第4级的话，只要轻轻的一急攻，不要90度急攻，胃酸就上来了。第4级如果长期在第4级很容易造成这个食道癌。哇，这事情可大可小吴医师。这个如果不爱护你自己身体的话，它可能一瞬间它就这样子恶化掉了。是 ，OK， 是，而且胃酸久了以后会形成一种叫 Barrett， 中文很难翻呐，那就胃酸造成我们食道的细胞改变形状，胃的形状不一样，食道的形状不一样，就细胞各司其职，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哇，1、2、3、4级，所以如果我们要检验自己是哪一级的话，只要看医生去看这种专科医生的话，其实都会很清楚的帮我们诊疗好。所以每一级有不同的这个对付方法嘛。我们的喷门如果这么容易坏掉的话，喷门这个器官是不是有可能经过药物或经过治疗，或自己可以锻炼它还是可以恢复年轻，就是以后还是可以关得好的？您这个问题非常的好哈。那其中我们现在讲喷门到底可不可以锻炼？喷门不要伤害它就好了，你大概没有办法锻炼。我到现在还没想到怎么锻炼还没有发明但是会造成喷门这个松弛的，就是我刚讲之外，还有一个叫胃疝气这个是天生的疝气就是说胃应该是在腹腔食道是在胸腔，但是有一些人因为基因的关系，胃跑到胸腔去了那一个横膈膜，于是在那里还是胃酸，于是你就比较容易有胃酸那我们可不可以用开刀来治疗胃食道逆流？是可以的，但是要非常选择性的，极少数的病人是符合这个条件即使符合这个条件去开刀，因为有些病人就说我是不是开刀一了百了就不会有我把我的喷门把它修补的这个喷门的修补有好几种方式以前是开刀然后现在有内视镜的方式但不管怎么样的一个修补，你的胃这个喷门的部分经过一段时间，一会有副作用，2 10%的病人即使你做了开刀，还是要一辈子要吃胃酸的药。哇，所以以前常会看到我的那个家里的阿嬷，她会喝那个胃乳，有没有？喝起来就是味道很怪，白白的东西。那这是一个家族遗传啊？我们家就是一个胃食道很容易逆流的，这跟基因有很大关系吗？也可以讲一点基因，就是说，怪阿嬷只有一点点的，小米因为体型可能更大的因素，很想怪别人。阿嬷只占不到25%的因素那就是如果是胃疝气，就是跑到胸部，这个就跟基因有一点关系那体型，因为还有后天性的一个胃疝气，就是因为压力太大把它push上去第3个当然开刀，有时候腹腔的开刀胸腔的开刀造成这个横膈膜里面这个 diaphragm 比较弱，也会造成这样子。我觉得我们的吴尚成医师真的是很棒很棒，讲话非常直接的人，把那种很枯燥的医学都变成那种很白话文的，我们一般老百姓都听得懂的呀。哇，真的，我们 Dr. Stephen Wu， 难怪你会这么忙碌，因为就是每一个人的疑难杂症，其实你都讲得很直接我记得我昨天见到您本人的时候，我还想找一个借口说应该是因为我生了2个小孩，我伟大的妈妈就是把自己的身体拿来生小孩了，所以才会胖胖的，才会把这个食道弄不好。那你说生小孩是借口嘛？是不是？其实自己爱吃，没有把身体照顾好。
我不是完全结果，天底下的妈妈是最伟大的哈，因为事如此哈，这个我在开玩笑在讲哈，这个男的都以为自己是老板哈，大部分都要结婚5年之后，你如果还认为你是老板，那你的生活就是很悲惨世界啊，所以，如果你懂得，太太才是老板的话，你的胃酸也会降低。哦，是，所以胃酸这个东西跟着心理因素是有很大的一个影响的。是多开心一点哈，人生已经够短了。你看，人生出生第一件事情做什么？我大哭，不哭，医生都要把你打到哭，所以就要进入这个世界，到底是美好还是不美好不知道，但是一出来就是先哭啊！既然是如此，我们就要过得快乐一点。当你过得快乐一点，这个都会改善。哇，超级赞的！所以我们刚刚已经学到了这个关于胃食道逆流，其实它的状况非常多，而且呢，可能符合条件，你自己本身就是一个这个症候群有可能发生在你身上的人哦。那如果是真的已经发生的话，我们想要紧急的这个来把自己做改善的话，其实看医生是最快的。那你给我们的意见，通常是按照食疗，还是说按照这个一定要用药疗呢？好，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问题哈。接下来我们刚讲的很多因素，我们用食物这些的哈，然后造成因素我们都谈了。接下来就是说，那我有胃酸逆流，是不是我有一点胃酸我就要去看医生？好，是不是这样子？第一个就是说，我们人都很聪明，你吃的辣吃的很辣的时候，你不舒服，你就自己就会去减少了除非是非常顽固不灵的人，就是胃酸我还是这样吃，有啊，还是有这些人。那这些人就会比较严重，是那你自己都会趋凶避吉，这是人的反应然后接下来，如果你还是有胃酸，这时候可以去吃一点胃药。那胃药里面分成好几种那一般你到 Costco 或者到任何药房会买一个叫做 over the counter， 就是自己不需要处方的药，但是它上面会跟你写，请你最多吃14天，吃了之后如果没有改善，你要去看医生。是非常重要的那因为胃酸逆流，除了胃酸有其他的因素，如果你吃了14天没有全部好了，这个就是给你一个警讯，你必须去找医生了。这时候我们就根据你的症状来决定，你是不是就吃药就可以第二个，你有没有危险的警讯？什么叫危险的警讯？危险的就是 warning sign。warning sign 就是说，你如果有这些，比如说体重降低、吞咽困难，这一些或黑大便，这些都是警讯，你不能就说我一直吃胃药因为很多吃胃药也可以稍微把它改善待会儿我们会讲怎么样治疗那接下来如果说还是不行，比如说你吃了3个月的药以后还是不行，这时候你就要找原因新的如果症状都好了，你就恢复正常，也可以吃，也可以跳，也可以玩，也可以无所的一个症状，这时候 OK。但是如果你吃的一般的胃药，家庭科跟你开胃药，跟你讲说你先试试看，吃了1个月、2个月完全没有改善，这个也是一个警告的标示。这时候你一定要找肠胃科医师那肠胃科医师怎么样来跟你做诊断呢？根据我讲的，哪一些人是可以用药物，哪一些人可以用生活习惯改变，哪一些人必须要做内视镜以前早期的时候没有内视镜的时候，我们用钡摄眼钡摄眼，可能年纪比较大的，小米可能年纪没有那么大早期的人小米看起来很年轻早期的人用钡摄影那叫间接的诊断来看这个食道的一个 coating 胃的 coating 而决定它有多严重，但是那个不直接在 X 光只有黑白。那于是我们就发明了就是所谓胃镜所谓胃镜事实上不叫胃镜它是食道胃跟12指肠镜
它可以看你整个从声带开始到食道食道第一上半部、中部还有下半部，以及胃胃整个的部分分成cardiac 就是接近食道的部分，第二个本体，第三个在接近十二指肠的部分，再过来看十二指肠的第一部分跟十二指肠的第二部分，然后我们根据这样子来诊断胃食道逆流第几级。哇，那这个以前我都会印象中觉得好像你要到一定的年纪人家才愿意给你做肠镜胃镜这个东西。那通常都是几岁的人他是高发群啊，就是要过了50还是60还是70呢？有没有一个这个您比较常看到的这个案例都是发生在几岁的时候，你的这个贲门可能就比较容易故障啊，肠啊胃啊也比较容易就是需要保养了，都会出状况了？是要55吗？还是有没有一个年纪呢？那个小米问的非常好您问的年纪是跟大肠有关系食道的部分跟年龄无关有的人很年轻就很糟糕比如说我胃镜有时候一进去一看，哇，第3期，天哪，才刚结婚几年，怎么这么糟糕？赶快去离婚吧！开玩笑，还是可以治得好嘛，好不好？真爱无敌啊！当然，就是说这个就可以看出你的饮食压力点等等这些我们讲的一个因素到第3级以上就是真的要特别小心的那第2级治疗就比较快那胃镜的部分没有绝对的年龄，而是根据你的症状时间，比如说你胃酸即使胃酸偶尔来一次超过10年你还是要做胃镜这个叫 long standing history of heartburn， 你需要做胃镜那第2个有这个吞咽困难这个就是为什么吞咽困难要做胃镜呢？因为你有可能就食道跟胃中间有长东西的，所以你东西才会卡住这个叫做警告标志。第3个体重降低，第4个你吃了胃药之后还是没有效这个时候就一定要做那待会儿我们再讲治疗的方式。所以就是刚就回答您的怎么样来做诊断。我觉得吴医师超级棒你还会自己帮我 cue 一下广告休息时间。待会回到节目现场之后呢所有的这些听众朋友们跟我一样常常自己旁边身边的这个亲朋好友或自己的长辈，又或者是你自己，就像我一样发生在我自己身上，咳嗽咳个不停，酷少，人家都说这个咳嗽最难治一超过100日大家都很紧张，这是很伤你全身的身体其他的地方那咳嗽这个部分呢，因为它的这个状况这么多种，那常常呢我们都没有注意到。我们今天为大家邀请到的是我们肝胆肠胃科的名医服务我们南加州30年，悬壶济世，这是我们 Dr. Steven Wu， 我们的吴尚成医师来刚刚跟我们科普了好多的讯息，真的是干货满满。我们现在休息一下，待会回到节目现场之后呢，继续请吴医师来跟我们好好聊聊，万一自己本身呢就是遇到这种胃食道逆流，导致于自己呢常常咳嗽咳得不停，自己都觉得自己非常吵，那很想要赶快把它治愈的话，如何治疗呢？休息一下，马上回来，不要走开。我是今天晚上的值班主持人小米，为大家进行的节目是我们的热线风8点，马上回来。您现在正在收听的是热线风8点。8点45分42秒，继续回到我们的热线风8点，我是今天晚上的值班主持人小米。今天在我们节目现场呢，为大家聊聊，酷嫂咳好严重结果被发现呢，有可能是胃食道逆流今天为大家有请到说我运气非常好，昨天在路上搭讪回来，在朋友的这个聚会里面遇到的一个这个我们服务南加州30年是非常有名的名医肝胆肠胃科的医师吴尚成医师 Dr. Steven Wu。吴医师你好，感谢你，谢谢你披星戴月还愿意接我们的电话，告诉我们这么多好用的这个资讯您刚刚讲到这个胃食道逆流呢，其实很多人是因为自己的贲门，这是年久失修，还是说这个其实用久了，我们明明这个一个器官用个没有保养它，
好几十年40-50年，它就有可能有这种胃食道逆流的这个状况。您刚刚跟我们讲分析了好几个原因，有的太胖啦，有的是食物不对啊，有的是自己本身可能哪一些生活习惯不好啊，心情很无助的，看到人爱生气啊，或者是本来就是被欺负，他没有办法消减 I don't know， 就是很多事情会影响到你的这个胃食道逆流哦。那您是可以教我们一些治疗方法，对不对？有请我们的吴尚成医师，吴医师。是。你超赞的，麻烦跟我们教一教好不好？万一真的已经发生了，就像您刚刚讲的经过这个不断的检查，其他因素都拿掉，确定它就是一个胃食道逆流，该怎么办呢？是这个接下来我们再来讲这个治疗方式哈。那胃酸逆流哈，就是我们的酸太多。我刚才一开始就讲，我们胃酸事实上 pH 2，我们身体需要的哈。三餐的时候，我需要这个胃酸来把它消化哈，食物道里面去把它分解成小分子，然后才到12指肠去靠其他的比如说胆汁还有胰汁哈这些来分泌更小。但是胃一定要很强的胃酸，但是为什么那么强的胃酸？你如果第一个胃酸你在皮肤上就灼伤了，为什么胃不会有问题？因为我们有一个 coating 在那上面啊。那当我们的胃酸持续太多的时候，就造成了伤害。这时候怎么办？我们要把胃酸降低啊。那胃酸降低有怎么样来处理呢？第一个，以前早期的时候，最常见就喝牛奶啊，也是一个 coating， 但是事实上喝牛奶只能暂时的缓解。好，待会我们会讲跟牛奶类似的一个药物啊。那因为胃酸它的这个时间要很长才开始造成问题嘛，哈，就是你讲年龄也会造成这个的问题，所以器官都比较弱的时候，这时候产生这个。那于是我们就有下面几种药物，第一种叫 proton pump inhibitor 哈，这个是最强哈、最有效果的药哈。第二种叫 H2 blocker 哈，就是我们的叫做 Pepcid 或 Cimetidine 哈，中文 H2 blocker 没有中文的。那第三个哈，就是我们一个叫 Tagamet 啊 ，Tagamet 的就是 Carafate 哈，这种的效果哈也是很不错，它的效果的时间没有那么长。然后第四个就是胃乳哈，那我们根据这4种而不同，所以在一般人哈，如果说大鱼大肉或者是宴会喝很多酒，你吃一点胃乳，你就立刻就解决的。为什么？因为胃乳哈，第一个它可以立刻有效，你喝下去胃乳，直接在胃的上面就形成一个保护膜啊，你这些伤害就已经暂时缓解。你会不舒服，就是因为已经受伤的，你黏膜直接上去，这个时候这很生效。但是胃乳最长30分钟，1个钟头之后又继续会有胃酸了。这个时候，所以胃乳的你没有办法24小时再喝胃乳啊。所以你胃乳如果可以治疗了，都没事了，就表示你很轻啊。如果胃乳不行，这时候我们下一步我们用的叫 H2 blocker。H2 blocker 就是说，以前我们在台湾也蛮多在还没有 PPI 的时候，它是12小时的药效啊，也就是说，它开始吃进去啊，它经过6个小时药效最高，12小时就没有了。那所以你一天要2次的，早晚各吃1次，然后它的效果没有胃乳那么强。为什么？因为你要时间它的 onset 大概要2个小时左右才开始发生作用。然后第三个那是医学的一直在进步一直在进步。这时候有一个24小时药效的药叫 proton pump inhibitor， 它控制胃酸更有效，它是24小时。那所以它开始吃一样，跟 H2 blocker 一样，它不会立刻有效，它大概要经过1个多钟头到2个钟头才开始慢慢发生作用，达到12个小时，它可以一直有效到12个小时最高点，然后慢慢下去啊。所以我们医生就根据你的症状，像我刚才问了那么多的症状，告诉大家的症状，而决定你是需要比较轻的 H2 blocker， 或者比较重的 PPI， 或者你2种都要，甚至
PGR 你需要早晚各吃一次，睡前还要再加一个药，这个都是不同。好，因为每一个人，没有2个人的病人的症状是一样，也没有2个病人的处理的方式是一样的，所以千万不要说我假护道修国哈，台湾人很喜欢假护道修国，哇，你的小事忘后力啊，但是要小心，因为不要别人有严重的症状，你把它当成胃在治疗哈，比如说胰脏的问题，你把它当成胃在治疗，胰脏有问题的时候。吃一点胃药也会改善，好，所以千万不要随便给别人药，一定要去跟医师讨论之后再来吃药。所以我刚刚讲要根据不同而来治疗，好，所以这3种的一个程式啊，还另外一个胆汁逆流，我们会用 Carafate， 好，那胆汁就是在3餐饭后胃酸很多、胃蠕动不好，胆汁逆流上来，这个时候你在3餐饭前。然后晚上睡前，这个时候你吃的这个药会有缓解的作用，它的药效大概是4个小时，所以为什么一天要吃4次，就是在这里。好，所以基本上让大家知道，第一个它药效有多强，第二个它的作用有多长，第3个什么时候要用什么。好，但是要记得一件事情，药即是毒，好，没有一个药没有副作用。好，但是我们要记得，我们吃这个药，我经过诊断之后，你需要吃，你还是要吃。我们治疗一个原则就是说，我得到吃这个药的好处大于不吃，这个时候我们当然该吃。第二个，我到底要吃多久？第3个，那副作用有什么？这个都是有不同。那我是先跟大家讲一下说治疗的一个方式。那副作用的部分我想让小米，因为小米很会问问题，我先讲到这里。但说实在的，因为这个我真的不得不说，我觉得我们吴尚成医师，你真的是可以把这种好像大家感觉很复杂、很严肃的这种医疗的这个问题，让大家可以比较容易的去理解它哦。所以您不只是名医，其实我觉得你是很好的一个老师哦。但是我们今天时间真的不够，可以跟吴医师请教的东西真的好多好多，拜托，在空中先答应我们，再约下一次好吗？因为我们现在的时间只剩下1分钟哦。那如果这个只有1分钟的时间的话，可不可以请吴医师就给我们解答一个问题就好了？酷嫂咳得要命哦，长辈阿公阿嬷都说你只能喝热水，你让你的喉咙缓解。但我们的白人的同事都说要喝冰水，让你这个已经咳到肿起来的喉咙赶快能够冷静下去。那我要喝冰水喝热水，哪一个才是对的？吴医师。小米这个问题非常的好哈，因为亚洲人跟这个Caucasian 的一个体质不同哈，那个喝开水跟喝冰水哈，我们讲哈，你喝得到你嘴巴可以忍受的温水哈，到的胃大概就降了10多度的一个华氏你嘴巴可以吃的冰水到胃的又增加的大概也有7、8度所以不是你吃到什么就得到什么那你咳嗽的时候，你喝冰水比较容易刺激你的气管继续咳嗽如果这是肺部的咳嗽你如果是胃酸的咳嗽，喝什么水都没有关系。为什么？因为你已经把胃酸冲下去了所以这样子就简单的回答您。超级好的医师，如果现在是5灯奖的话，我一定要给你6个灯。再次谢谢我们今天的这个吴尚成医师大驾光临哦 ，Dr. Steven Wu 真的超级赞的，但我们时间真的是不够了，我们相约下一次好不好？谢谢胡医师愿意这个悬壶济世跟我们科普这么多的知识，今天真的是干货满满，我们大家都赚到了，谢谢您，谢谢。不客气，下次再会喽，晚安。好，大家晚安。